了，压轴。今天我介绍这个饮料，这个饮料真的很好喝，它的名字叫做啊，叫做那个芦笋茶。芦笋，芦笋，每天都要吃。吃完还没押韵，还没押韵，加油！大便，还没押韵，快点加油，加油，快押韵了。你找了两倍半还没押韵，快点啊！每天都要喝一杯啊，大家喝完叫你是个杯杯。谢谢你，烂爆了，各位，真的烂爆了。马上，我们就要开始了。现在我们要依序的来发牌。好 ，NONO 要接住牌。好，知道吗？好。爱丽丝，小钟，啊，那个日本料理啊，寿喜啊，你小贤，曾国成，徐奶奶，徐奶奶，今天呢，到底谁会是庄家？小贤一，顺时钟，曾国成六，庄家最后换牌。庄家是最后可以换牌，十一，十一是我，哈哈哈哈，我终于当一次庄家了。喝的两家是，十一的上下，最靠近十一的喝，最明显的爱国奖金上下，也就是十跟十二，是最接近的，最接近的，好。哦，哎呦，那 S 也很接近啊。对，当然，哦，是个 circle 的。对，最靠近十一的喝，来，好，先请 ，NONO， 从这里开始，现在就开始骗咯，现在就开始演咯，讲好，我们果汁全部要喝完的哦，要喝完，对，要喝多少？随便你，西瓜汁利尿多一点啊，来，爱丽丝。乌拉拉乌拉拉 ，Orange juice。哦，它是橘子汽水。嗯。哇，不要加哦，牌那么好，加的蛮清新的，不错。OK 了。哇。哦，不好哦，这牌不好哦，你看。哦。他不知道听到了什么噩耗。对啊。哇，看到这牌子，我整个心都碎。哎呀。我太会，真的不要跟我玩，真的。真的不要跟我玩。哦 ，Oh my god， 太严，太严，真的太严。我想跟我玩的话，事情就大条了，你们就会不好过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琼瑶小生哦。跟你开始有好过过吗？酒醉的咖啡，酒醉的咖啡。你牌不好，为什么你要叫这么多？给我醉。我醉了，因为我自摸。来，换我了，曾国城，少一点吧，韭菜最恐怖了。这个很臭。对啊，韭菜真的不要，两滴就好。韭菜，我中的是韭菜。对，别过来搞起来孤等了，对不？韭菜，快点，快来搞起来朋友，哎呦，朋友啊，孙啊，孙哥。就好了啦，韭菜最合了。好了，要到了啦。看看我们这边每一个人加的饮料呢，都会汇集到我们最后的集中区啊，然后我们全部 mix 在一起。来，小贤。嗨。龙火力啦，龙火力啦。漂亮，你那个全喝。对啊，你牌那么好。对啊。对啊，牌那么好怕。哇。哇，这凶火，这凶火。哇，你是不是很凶的？等下跟你玩牌。小钟。请看牌。最靠近十一的喝。哦，这比刚刚吉鲁哥好看多了，千万不要跟我换，真的。最靠近十一，那是什么？那些芦笋汁。芦笋汁，芦笋上无所谓，还好。现在我这样，我这样，由我庄家来指定，从小贤开始，你来决定要跟谁换。刚刚看过每一个人的表情，还有加果汁的多寡，你来判断谁是最接近十一的。小贤换不换？每个人可以决定不换，可是任何人跟你换，你一定要换。我看眼睛，看不出来的。奶哥，
漂亮。决定。因为我刚看到他闪烁了一下，觉得是奶奶的，小贤的，换。小贤的专家他是很烂的，没关系，我是庄家，我可以最后再找人来换，再把他换过来。小贤现在来看，首先请看小贤的牌。小贤，给你们看。不能，没有啦，你还自己看啊，换大家都知道，我就只换你那一张就好了。我、哦、这次演得好真啊，这演得还不错哦。不然就这样演就对啦。小周，换不换？不换，不换了，不要换。哎呦，搞这一套，我不换了，我戏演得差，你怎么样？老总，换不换？我跟爱丽丝换。啊，不要吧。你可以再换回来啊。不能兑换，不能兑换啊！你可以去换别人的。确定了啊？好，来，这是 Nono， 哎 ，Nono， 谢谢，爱丽丝。最靠近十一的河，哎，没事。爱丽丝，请看牌，还蛮舒服的感觉。爱丽丝的牌是，你很烦哎。好，现在呢，他跟你换，你不能跟他兑换，所以你换不换？换。跟谁换？烂透了这个牌，烂到爆！我要跟小陈换。你真的要吗？我跟你是朋友哦，我才跟你这样讲说，劝你。我跟你是朋友，我才劝你跟我换一下。来，请把牌弄过来。来，没什么好。小周的牌是很好。小周，牌拿过来。小周，我没跟你换哦，是他换的哦。他真的，这个女人哦，不能交。怎么了？我没有跟你换了。爱丽丝，小周你完蛋了。现在，爱丽丝先看。小周，请看牌。搞了一副那个牌很好。靠近十一的就挂了啊、哦嗯！哇！报告两位主持人，他在开心什么？那张牌是我的，我知道那是什么，开心成这样了、啊。你不能讲啊！没有，不错，没有，我们都知道啊。对啊，我们都知道啊。如果这样，小时候 OK 的啦。来，曾国成，告诉我换不换？我本来要跟他换，你跟猪八戒讲，我不想跟他换。对啊，那就不要跟他换啦、啊。你，好啊，来啊，来 ，Nono， 曾国成，来，我先看曾国成。牌到底算什么啊？没换的，有换跟没换一样的。没有，有差。可是我觉得，那你看啊，你看，来 ，Nono， 你应该有感觉吧？我想。你也要去前面跳吗？我知道你为什么要藏着啊。你要穿裙子吧？因为那里有一个穿。我不知道啊！喂，白痴啊，登徒子啊！对不起、啊。好，现在最后剩下我庄家了。我跟谁换？不用了。真的吗？不换啊！我已经不用换了。真的还假的？因为我现在已经知道现在的胜负是谁了。来，一个人亮牌。来，诺诺。都拿到自己的胸前。拿到面前。来，诺诺。